有许多存在于我们身边的事物，看似你对它很了解，实际上你却一直保持着错误的认知。比如汽油，很多人不仅分不清它和石油的关系，一升汽油到底有多重，相当于1000克汽油吗？不同型号的汽油到底能不能混加呢？当这些问题被问到时，很多人脱口而出一个错误答案。今天我们就好好聊聊这几个问题。可能很多人都不清楚汽油和石油的区别。其实，汽油并非是一种天然存在的资源，而是由石油在30摄氏度至220的温度范围内分离裂解出来的产物。汽油的主要成分包含 C5 到 C12 脂肪烃和环烷烃以及一部分芳香烃。由于其中的辛烷代表着重要的抗爆震燃烧性能，那么根据辛烷值的大小，我们就将汽油分为了92、95、97等等型号。由于每种型号的汽油里面所含的成分不同，必然会导致每种汽油的密度是不一样的。目前我们常用的汽油型号是92号，放在25度常温下，它的密度是0.725千克每升，而97号汽油的密度要比92号高一点点，为0.737克每毫升。如此一来，我们自然就能很快算出一升97号油的重量应该是0.737千克，相当于1.474斤。一升92号的汽油重量则是0.725千克左右，相当于1.45斤。当温度变化时，液体的密度就会发生改变，水是这样，汽油也是这样。所以有些司机选择在早上去给汽车加油，是因为他们觉得早上温度低，中午温度高，由于热胀冷缩原理，在中午所加一升汽油要比早上加一升更重，于是选择在这个时间段加油就会更便宜。但实际并非如此，现在的汽油都是存储在地下油库里，所以温度基本上是恒定的，因此不论在什么时间段加油都不会影响最后的结果。除了对重量的不了解，有些老司机会把不同型号，比如92和95号的汽油混着用，这样做究竟对汽车有影响吗？答案是肯定的。前面我们说，汽油中辛烷的多少决定了它的型号，而辛烷值代表的就是汽油的抗爆性。92号汽油中92%的成分都是辛烷，在95号汽油中，辛烷值达到了95%，所以95号汽油的抗爆性就会更高。如此一来就很好理解了。如果本身加95，现在突然换成加92的效果，就像在掺了水的酒一样，肯定不会那么纯正。而且这种不纯正不仅会降低火花塞的使用寿命，而且让我们的发动机产生积碳的现象，进而影响车子内部汽车点火系统的稳定性。那如果一直给汽车加的是92号汽油，但有天突然给车子加满了95号汽油，这对车子会有害吗？并不会，因为95汽油抗爆性更好，所以改换成95号汽油只会对车子更好，而没有坏处。最后一种情况是，我可不可以来回将92和95替换着加呢？汽车中有专门的部件来将汽油点燃，它的速度快慢决定着车子的动力大小和油耗多少。但是当汽油改变时，点火的部件需要时间去调节，不同的更换就需要不同的调节，结果就是油耗升高，而动力却降低了。抖音。